吗？哎，你怎么进来的？出去，出去，出去！我想跟您借点粮食，您看可以吗？借粮没有？没有。借粮干嘛？说是这样，我看这里边养了好多狗，那您这里边有狗粮吗？狗粮有啊。我可以借我点狗粮吗？你借粮干嘛？我是在附近钓鱼的。钓鱼？对，想借点这个狗粮钓鱼用，您看方便吗？我们狗都没有吃的，你怎么借给你呀？是这样的，叔叔，这个粮食啊，我不白借，您借我这1斗就行。然后等我钓完鱼之后，我会把鱼还回来，咱们当交换，您看可以吗？我不吃鱼。您不吃鱼，狗狗它们吃鱼吗？狗可以啊。那您借我1斗粮，我给狗钓点鱼，然后送给它们吃，您看这样行吗？我怎么相信你啊？我给您看哈，这都是我平时钓的鱼，你看这么多都是很大的。我争取多钓一点，然后给狗狗们加餐，您看可以吗？只借这一斗啊？对，就这1斗就够了。可以啊，来吧。我跟您进去可以吗？可以啊。你不怕狗咬吗？我不怕。叔叔，您这是屠宰场吗？又乱说了，什么屠宰场啊？我看这不是在杀，这是杀狗。你怎么想的？你没看见这是在狗剃毛吗？夏天了，长毛狗要剃毛的。都是流浪狗。流浪狗？全是流浪狗啊。所以我说没有粮食借呀，就这个意思。我狗都不够吃的呀。我明白了，那我就借一点点，叔叔。行，来吧，一点点。叔叔，你养了多少狗啊？连猫带狗2000多吧。2000多只啊？是啊。哇塞！来吧，都是收留的，都是流浪狗，全是流浪狗。叔叔，您怎么养了这么多狗啊？不是一下子这么多狗的，不是一次性，很多年，慢慢自流才积累了这么多狗。多少年了？93年开始吧。93年开始？对，那个时候我还没出生呢。是吗？对。来，借1斗哈。就1斗就够了，我们不浪费啊。不好意思啊，刚才对你这样态度不好，因为我们那儿平时不让人进来。理解。主要是怕那个狗咬伤啊。对，也是我的问题，因为我就直接推门进来了啊。没有啊，不好意思啊。没事，对不起。那叔叔，那这样，那我就先去钓鱼，我天黑之前我就过来给您送鱼哈。您记得等我啊，叔叔。好的。好，那我先走了。谢谢您。行。跟大家坦白一件事儿，其实陈叔叔的故事啊，我早有耳闻。这次我们也是慕名而来的。我身后的这一车是我今天给陈叔叔准备的惊喜。不过我们要先去钓鱼，等钓完鱼之后，跟鱼一起送给陈叔叔。快走！要想鱼上岸，得拿粮食换。咱先给鱼做个饭，加入生命的源泉。点火。在这里给大家科普一个小知识：狗粮泡水之后没有膨胀，说明淀粉含量不高；水质清，说明油脂含量也不高。虽然陈叔叔自己过得很艰苦，但是给狗狗吃的狗粮还是很不错的。加入红枣、山楂、枸杞、桂圆、柠檬片、蜂蜜、白酒，搅拌均匀。小火慢炖个2354秒。欧了，煮到开锅，没有硬芯儿。来，老廖，尝一口。味道怎么样？挺香。出锅，开始钓鱼。要想钓得多，咱得打重锅。今天这1斗狗粮真的是很沉重，我们一定要钓到鱼才行。叔叔跟我说，宁愿把自己吃的粮给我，也不愿意给我这个狗粮，真的是爱犬如子。我们呢也不能辜负了叔叔对我们的信任，争取多钓点鱼。我们打得稍微近一点，走。欧了，我们赶快钓鱼。咱们前期鱼情不明，3饵先行，抛出希望的第一竿，走你。来了，哇塞，这么快就给口了。你还别说，这个狗粮人闻着很冲，但是到水里，这个鱼啊很快就能把它诱过来。什么鱼？这条鱼很稳。我说你稳，你还发脾气。这会儿我们要稳一点。哎呦，哇，这个大，感觉这条应该大了，我得赶紧下来。老六，
抄网织好了吗？哇塞，这么回事儿，这是个倒拉车，一个在嘴上，一个在尾巴上。快来，这条鱼还不小，第一条鱼可不能跑了啊！啊，这么大个头，漂亮！有了第一条鱼，我们心里就踏实了。不管怎么样，这鱼啊是被我们诱过来了。快看，这么大的头，重庆这边都喜欢吃麻辣的，所以呢，剁椒鱼头就这种鱼再好不过了。来，放壶里，进去吧你啊！来了，哇，这口给的猛，稳住，别闹。什么鱼这么能冲？回来！啊，好家伙！哇塞，胳膊都在抖了。让我看看，来了一条草鱼，真的是功夫不负有心人。这才是我们的目标鱼嘛！哇，这个鱼大。等一等，等一等，我们把力歇一下，老六，别着急。我们今天的任务要给叔叔钓个几条鱼，而且还给叔叔准备惊喜了呢，所以咱们要抓紧点时间。抄到了吗？漂亮，力都没卸掉是吧？哇，看这条鱼够不够大？刚刚一个大花鲢，这回一条大草鱼，给陈叔叔送回去。我们时间还来得及，一会儿再钓一下，看能不能钓到更大的。先把这个放进去。来了，这鱼情越来越快了。什么鱼？哇，顶不动它。咱先不管什么鱼了，老六，我们时间要紧，快抓紧时间。我们现在是越钓越深，因为我觉得这个狗粮它慢慢沉底儿之后啊，会把底层鱼诱过来，所以我就不断的往下找。可现在是离底，哇塞，这什么鱼啊？又是胖头吗？哦，这是白鲢啊，这个是白鲢，白鲢，对，这条也可以，刚刚好，快放壶里。来，啊，这一口太稳了。今天这个鱼情真的是太暴躁了，跟你讲，真的是我们今天有任务，否则呀，我必须在这块钓爆户了。因为我们不单单要给陈叔叔送鱼嘛，不是还给陈叔叔准备了一车惊喜吗？所以我们要早一点回去才行。这我们就要抓紧点时间了。起来，让我看看你是什么鱼。哇塞，老六，又是一条大头。哇，我们现在是几条鱼了？2条大头，一个白鲢，还有一条大草鱼，都是这边人喜欢吃的鱼种，还可以，刚刚好，一家人吃足够了。放进去吧，老六。这样，我们还有其他事情要做，赶紧收拾东西，咱抓紧送鱼去。叔叔，哎，叔叔，我来给您送鱼来了。哎呦，送鱼啊！啊，你看，哎呦，这个你真讲信誉啊，小伙子，这个是我今天钓的鱼，是吗？啊，都是用您借给我这个狗粮钓的。哎呦，这么大的鱼啊！对，你看都还活着，哎呦，趁着新鲜，然后您给狗狗们加个餐，好吧？哎呦，谢谢您，谢谢您的信任。你太讲信誉了，你太讲信誉了。这样，叔叔，我还有个惊喜，要不您跟我出来一趟好不好？还有惊喜？对对对，您出来，好，我在门口等您。叔叔，您看这里边有2吨狗粮，整整200包。啊，这么多狗粮啊，我买不起啊，没有这么多钱。不，您别着急，叔叔，这个不是让您买，是送给狗狗们吃的，送给狗狗吃的。对，你们年轻人那个挣钱也不容易啊，这200的狗粮要多少钱了？叔叔是这样，这些狗粮啊，不是我花钱买的，他们纯粹有一个爱你的项目，就是一直在做流浪动物公益救助。我给他们讲了您的故事，申请到了这2吨狗粮的救助粮食。那也得谢谢你们了，年轻人。不，您不谢我，叔叔，我们也要谢谢这个品牌方啊，确实是很大方。对对对。那这样，请带我和基地的那个狗狗，谢谢他们的那个爱心支持。要不这样的，叔叔，就是我们这边也在记录嘛，要不您跟他们说几句话啊，也行啊。那今天谢谢那个品牌方跟我们捐了那2吨狗粮，谢谢那个全国的爱心人士，谢谢这个企业纯粹那个狗粮品牌方啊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好，那叔叔，那这样，那我们就开始卸粮吧。好，谢谢。好，这么多狗粮，我还得叫工人来。好，叫工人一块帮忙卸。有好多义工，对不对？义工工人都有。好，那咱们大家一起。好。OK。
还好。哎，陈叔叔是哪里不舒服吗？他胃前几年得过的，哦，是胃不舒服。对他之前得胃癌嘛。胃癌啊？啊，那还这么坚持着收养这些狗狗，确实是不太容易。陈叔叔平时就一个人吗？平时还有他老伴儿，还有老伴儿？他老伴儿现在身体不好了。身体不好了。哦。也是因为狗狗的事情，然后从楼上摔下来，因为狗把脑狗壳这里摔了，然后现在还有后遗症。还有后遗症，就是行动不便了已经。对对。哦。这一瞬间，有100万个可能，该向前走，或者继续等。那叔叔，我能不能邀请大家，我们一起跟狗狗合个照啊？应该的啊，咱们一起合个影，好不好？来，来，1、2、3，茄子。